然发现啊，赌王家过得最爽的人非二房何超一莫属。3个同父同母的姐姐，最小的都比他大8岁，从生下来呢就是受尽宠爱的妖女儿。这个赌王亲口说过啊，这个女儿最像他了，甚至在他结婚前呢，告訴女婿啊要學會3從4德。做丈夫嘅咧，你由今日起手咧，要學識3從4德。太太由今日起出街你要隨從，跟尾狗一步要拖到實實。不仅如此呢，他还以女儿何超仪的名字命名了一颗恒星。当媒体质问为何这个独偏爱这个妖女儿的时候，老爷子啊指着何超仪的鼻子笑啊，这个丫头最像我了，野得很呐。在何超琼被迫联姻，何超凤执掌千亿家业的家族图谱里啊，何超仪呢像是一颗脱轨的星星，硬是把一手豪门剧本写成了野生电影人的逆袭史。何超仪出生那年呢，这赌王已经56岁了。作为二房蓝琼瑩最小的女儿，她比同母姐姐何超琼小了整整12岁。这种年龄差呢，让她避开了家族权力斗争的核心地带，这意外获得了被偏爱的有恃无恐。媒体也曾够拍下这样的画面：16岁的何超仪啊，穿着破洞牛仔裤闯赌王办公室，老爷子非但不恼啊，还笑着让秘书呢给他拿最新款的 CD 机。这种宠爱在他选择演艺事业时达到了巅峰。2001年，何超琼顶着赌王千金的标签签约了唱片公司，首支单曲《自由行》的歌词写着：“我不要香槟塔，只要摇滚乐的沙。”彼时大姐何超琼呢刚结束与许晋亨的婚姻，二姐何超凤呢正在奥博控股学习操盘，唯有她敢在记者会上直言：“他们说豪门千金啊，该嫁入另一个豪门，但是我的婚纱呢只配得上舞台的灯光。”赌王呢对这个异类女儿的纵容啊超乎想象。2003年呢，何超仪成立了881娱乐公司，赌王直接拨出3000万启动资金，还特意叮嘱圈内老友啊：“我女儿搞电影啊，你们多带带她。”于是呢，便有刘伟强执导的《豪情2》的时候呢，特意为她加了一个江湖大姐大的角色。那场叼着雪茄对视黄秋生的戏啊，成了港片史上经典的千金本色名场面。2003年，何超仪宣布与模特陈子聪订婚，香港八卦版那是炸开了锅呀！这个身高1.88米、留着脏辫的男人，在当时啊被称为是娱乐圈边缘人，与何超琼的前夫许晋亨、何超凤的丈夫何志坚等豪门女婿相比，简直是画风突变呐！那更让人意外的是赌王的态度啊，老爷子非但没有反对，反而把陈子聪呢叫到普京酒店，指着何超仪说啊：“我这女儿脾气暴，你得记住3从4德。太太说话要听从，太太花钱要随同，太太拍戏要跟从，太太化妆要等得，太太生气要忍得，太太生日要记得，太太错了得认得。”这段被港媒记录在案的岳父训话，成为了何超仪婚姻里最硬核的保护伞。当其他豪门媳妇在酒会上端着香槟微笑的时候呢，他为何敢在婚礼上穿着皮裤唱摇滚？2004年的婚礼现场啊，何超仪果然没有按常理出牌，他没有穿婚纱，而是套着黑色皮裤，抱着电吉他唱完了《海阔天空》。站在一旁的陈子聪呢，穿着破洞的西装，跟着蹦蹦跳跳的。这场被称为豪门最野婚礼的派对上呢，赌王全程是笑得合不拢嘴，甚至在女儿唱到高潮的时候，跟着节奏敲起了酒杯。对比何超琼1991年那场耗资2亿、宾客包括李嘉诚的世纪婚礼，何超仪的叛逆显得是格外的刺眼。当姐姐们用婚姻来换取家族利益的时候呢，她用一场摇滚派对宣告：“我的人生拒绝被标价。”2020年赌王去世，何家5000亿遗产分配成为了焦点。当何超仪忙着召开家族信托会议，何超凤在奥博控股稳定股价的时候呢，何超仪正在柬埔寨拍一部反战题材电影。对剧组人员透露啊，他为了演好战地记者，在炮火遗址里晒了3个月，那皮肤黑的连港媒都差点认不出来了。这种不务正业的背后呢，是姐姐们给的底气。何超琼呢曾在采访中说啊，超仪从小就爱折腾啊，我们这当姐姐的就是要让她安心折腾。2014年呢，何超仪凭借电影《豪情2》获得了金像奖最佳女配角。领奖时呢，她对着镜头喊话：“感谢我大姐给我投资，感谢我二姐帮我拉赞助，不然这个奖杯啊，可能就是塑料做的了。”更具戏剧性的是，2023年，何超仪呢突然宣布要拍一部讲述豪门秘辛的纪录片。消息一出啊，香港的娱乐版呢纷纷猜测他要曝光家族内幕。那在开机发布会上，他却说啊：“我拍的是那些个在豪门里失去自我的人，而我很幸运啊，因为我的姐姐让我知道，千金的身份不是枷锁，而是可以用来打破枷锁的武器。”这番话呢，被港媒解读为对何超琼的致敬。当大姐用铁腕掌控家族信托时，她用镜头记录了豪门里的另一种可能。在何超仪的社交媒体上，很少能够看到豪门聚会的照片，更多的是她在世界各地电影节的红毯上，穿着
设计感十足的礼服，眼神里呢带着与年龄不符的锐气。2024年呢，他监制的电影《世界的边缘》入围柏林电影节。发布会上呢，有记者问他，作为赌王女儿，你觉得自己成功吗？他反问啊，人家成功的定义是什么呀？是拥有千亿资产吗？还是能决定自己每天醒来做什么呀？这种情景呢，在豪门里显得是尤为的珍贵。对比李嘉欣用婚纱比拼存在感，何绍云深陷绯闻泥潭，何绍毅走出了第3条路，他既享受着豪门带来的资源，赌王给的启动资金啊，姐姐们的人脉支持，又拒绝被豪门规则给驯化。2023年呢，他在采访中提到了一个细节啊，小时候呢，我问我爸啊，为什么给我买恒星？他说，因为星星在天上是自由的，他希望我也能那样。如今的何超仪啊，既是881娱乐的老板，也是金像奖得主，更是少数能在好莱坞电影单主演的华人女星。在何家的权力版图上呢，她或许呢不是最有权势的那个，却是活得最舒展的一个。当何者雄鹰信托基金巩固家族势力的时候，何超仪呢用一部部电影证明，豪门千金的价值呀，从来不该由嫁谁或者是拥有多少资产来定义，而是能否在重重束缚中呢活成自己想要的样子。在这个世界上，除了岁月，没有什么东西是永恒的，但是有些人懂得用自由把瞬间活成永不坠落的恒星。